头头，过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大头猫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美国带猫进客舱回国免隔离手续全攻略。这个过程呢，大致分为3个部分：订机票、准备材料和买出行用品。其中订机票和准备材料一定要至少提前2个月开始同时进行哦。由于疫情的影响，美国回国的机票虽然和2个月前比已经好买许多，但也还是一票难求。建议大家多刷航空公司网站，多打电话联系客服。关于航空公司的选择，中国的航空公司是不允许宠物进客舱的，所以我们不推荐。目前美国能够直飞且允许宠物进客舱的，也就是达美和美联航2家公司。达美可以卖宠物票，也可以办 ESA， 也就是 Emotional Support Animals。这个具体要求要去达美官网查询。因为可以办 ESA 的缘故，达美的航班宠物一般都比较多，以至于到了上海入关时，会有统一安排去可以接纳宠物的酒店。大家可以多关注一些宠物回国的群，里面会有相关资讯。接着再说美联航，也就是我们当时乘坐的航班，宠物票是125刀一张，但是一个航班只能有4个宠物票，所以订好机票后要马上打电话给客服订宠物票。如果不放心的话，订机票前可以先打电话问清楚有没有剩余宠物位置，然后迅速下单订机票和宠物票。另外要注意的一点是，一般只有经济舱的可以带宠物票。还有就是我们尽量建议订直飞的机票，因为长途跋涉猫咪会比较辛苦。最后给大家推荐一个微博号叫北美票地，可以帮助你获得各国航班动态。接着就是繁琐的准备材料的部分，第一样要准备的是带猫咪打电子芯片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需要打符合 ISO 标准的芯片，一般是15位数字的，因为中国海关只能读这个规格的芯片。如果已经打过而不是这种规格，可以自带芯片读取器。第二样要准备的是2份狂犬病疫苗证明，注意最近的那份不能够过期。疫苗证明上猫咪的名字、生日或年龄、毛色和芯片码最好要跟其他材料上的信息一致，主人信息不一致是没有关系的。第3样要准备的是抗体血清报告，也就是 titer test。血清测试可以在打完第2针狂犬疫苗后做，有些兽医会愿意当天给猫咪抽血样寄出去，而有些则要你隔几天再来。全美只有少数几个中国海关认可的 lab， 大部分都是去一个叫 KSU 的 lab 做，所以我们需要预留至少1个月的时间等待出报告。第4样要准备的是兽医开具的前往中国的 health certificate。这里要注意的是，猫和狗的表格是不一样的。带猫咪去医生那里之前，可以先把表格填好，充分检查信息。这份 health certificate 的有效期只有14天，所以要在入境前的14天内由兽医签发。而有些航空公司则要求在10天内入境，这一点一定要查清楚。把以上所有的材料准备好之后，就要带着这些材料去 USDA 盖章。你当时住在 LA， 可以自己带材料去 LAX 附近的 USDA 盖章，当天就可以取到文件。如果离 USDA 太远，医生会帮你寄这些材料，以防寄去材料出现问题，这里建议多预留一些时间来等待文件。那么最后一步呢，就是填写携带入境宠物信息登记表，要去海关网站上下载，我也会在视频下方放上链接哦。最后我们来讲讲要买的出行用品。第一样一定要准备的是满足航空公司进客舱要求的猫包，我们建议先在航空公司官网上查好尺寸再买。第2样是找兽医开具的镇静药，因为出行时间长，猫咪会长时间处在惊恐害怕的状态中，如果担心出现严重的应激反应，我们就可以先给猫咪喂一些镇静药，这样能够降低猫咪对外部环境变化的感知能力，它就不会那么害怕了。记住一定要提前几天在家试喂一下猫咪，确保你的猫咪对于这种药不会过敏。这种药的药效时长大概在4-5小时左右，建议上飞机之前再喂，如果飞行过程中失效还需要再补药。我们当时也在网上买了喷雾式的镇静剂，这种镇静剂的效力比较弱，可以在猫咪不是那么害怕的时候用。第3样要买的东西是猫条或湿粮，是用来送喂镇静药的。如果你们的猫咪吃药很乖，那就不需要了。一般我们可以用针筒把药送到猫咪的嘴里，但是如果猫咪特别抗拒，我们就需要把药混在湿粮或者猫条中喂给猫咪了。第4样要准备的是便携式猫砂盆和猫砂。猫咪在出行过程中一般是不上厕所的，但是以防万一，可以随身携带折叠式的猫砂盆，这个在隔离期间作用很大。
第5样要随身携带的就是食物碗和水碗，网上都有便携式的碗可以购买。同样，猫咪在出行过程当中一般是不吃不喝的，但是如果出现猫咪太害怕、身体发烫、缺水的情况，还是要多给猫咪喂水。第6样是猫咪喜爱的玩具，虽然猫咪可能太害怕也不会玩，但是在猫包里放一些它熟悉喜爱的物件，可以有助于猫咪适应当时的环境。第7样是可以完全裹住猫包的布料或者大衣，用大衣遮住猫咪的视线，让它看不到周围那么多的人，可以降低外部环境对它的影响哦。最后就是牵引器，这个是因为在机场安检时要把猫咪单独抱出来检测，为了防止猫咪挣脱跑走而准备的。那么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啦，如果有问题，大家可以在留言里问我们，最好记得要关注我们哦。